依旧在打呼，没有用。我们有方法2，是我的抠脚，你还抠？没有用。还是在打呼。方法3，怎么办？怎么办？没有什么方法，卫生纸，刚刚卫生纸。方法3，卫生纸。没有用。对王伟的打呼，我们也没有辙，你说是不是？只小心。我想要用这个去拉他脚去这样。可是脚撑开，他要到他脚趾。你说说看，还没醒哎，我还摸他脚趾。还是没有醒来。打昏。你把它全部扣上去。我走。我想套在他脚上。我觉得会失败，他会醒。我也觉得会要醒的。好臭，好臭！你去，丢了啦！我走过来。再打呼怎么办？太会了。等一下。拌嘴未遂。你说什么？你说什么？画指甲，才会指甲。今年最夯的水手风，很臭啊，他脚好臭。首先，大家教大家怎么画铆钉，这样，不要了，我要吐真哎。
住光了，你挡住光。你画在他脚底板上面，这里比较清楚。脚底板呢？他会看，就是他脚在中途。你画大拇指啊，大拇指比较大。画小一点，画小一点。画掉，我看画。要画什么？小脸啊。一直打呼，还在打呼，看看他们在干嘛。我的节奏，要不要再画？画这里呢？要画什么？让我想想。写字。他写什么？写老虎。呀是。今天几月几号？今天几月几号？11月10。1月20。12点。